这个菜呢是一个国民菜，全国各地百种做法可能都不止吧。一两的木耳，二两的冬笋，七两的肉，这种呢二荆条一定要有，您两份的豆瓣，一份的泡椒就行了。盐三克，胡椒两克，酱油和料酒是同样的啊，给它搅匀。一个蛋清，淀粉呢跟蛋清一和，和成这样是最合适的，抓匀它。香油呢给它拌匀，这个底口呢就算给它喂好了，就是用油给它一封就行了。咱们对汁儿，第一个呢料酒小半勺，这个酱油呢跟料酒您画等号就行了，醋呢您得照这个一勺，这醋就是米醋啊，跟白醋合着用，它出来这个味道特别好。香油白糖呢跟醋呢一定要一边多，因为咱们这个量比较大啊，您兑这么多呢未必全烹进去，慢慢一勺水，盐一勺，这个盐是中和这个糖和醋的味儿，少许胡椒粉。咱们这个料头呢一定要分两次，第一次呢是拿出一半来放在这个料汁里，这个淀粉呢大概在15克左右，一定要把糖还有它的汁儿都给它和匀。咱们这汁儿颜色要是浅呢，您可以调一点老抽的颜色啊。这个料汁呢咱们就算兑好了，油温到50热，您就可以下肉丝。它一定要糊粒，木耳容易崩，油温别太高，穿一下油就行了。今天这个量比较大，所以说呢这料呢下的比较猛，这香味一出来呢，泡椒丝、葱、姜、蒜继续煸炒，煸出香味了之后呢，把所有的主料放进去，好嘞。这个菜呢我经常在哪儿啊，102国道边上有一个小菜馆，那菜炒得特别棒，就这么大的盘子，大家去吃鱼香肉丝去啊，甜酸是不对的，应该是咸鲜，后边是甜酸跟着，或者酸甜跟着。